不管是到海岛国家和鱼群共游，或者是到日本玩乐园，台湾人爱出国，光2018年出境就超过1600万人次。出国前得到银行换外币，如今有更方便的选择。请用交易选择键。超商 ATM 轻按几个键，以往只能提领，现在更可以直接换钱。看准旅游需求旺盛，星光携手莱尔富将外币 ATM 进驻门市，省去临柜排队的麻烦，可以24小时提供换钞，一共可以换三个国家，包含人民币、美金、日币，方便民众。我觉得超方便的，你看便利商店都直接24小时，然后来这边就随时都可以兑换外币，就不用 care 到所谓银行的时间。对，这是方便，超方便。首波先在一家门市试办，超商引进外币 ATM， 不但可以让服务更多元，同时增加来客数，带动店内消费。每年来台的旅客都在12月达到高峰，所以我们预估12月应该会有一波换汇的需求，那也可以替门市带来一些来客数。那我们也乐观的预估，未来不排除在观光的商圈引进这样子的服务。目标拓展到全台，其实他们不是首例。今年5月 7-11 就吸收中信导入外币 ATM， 短短半年全台已经有11间门市，但仅限日币兑换。超商强攻外币提领，不但不用赶3:30，还免手续费，比起临柜要100元更加划算，大大造福出国的游客。陈学林、明达方向台北报道。